来关心闽加拉东南部一个流行爱的南民营，当地时间初一透早，熊熊发生大火，被城外南民因临时代厝是规个拢烧了了。目前官方是也无提供伤亡的人数。另外，初一嘛是闽加拉当地大选的投票日，安省总理哈希娜会继续做第五个任期。今年花季规片拢是大火在咧烧，虽然有民众到三江流水管要拍火，但过火实在是太大了，无法度救。这是孟加拉东南部一座罗兴亚难民营，八千多位自缅甸走到孟加拉的罗兴亚难民，本来就无所在住，四处流浪，怎么过拄到这场大火，打击更加大。当地时间初七早上三点，突然间大火。官方统计，差不多一千多间临时厝被烧掉。大火原因也唔知，也无伤亡的统计。虽然火在三点之后就被控制，但过规个南面也拢已经烧甲乌臭大气。大会即天拄好是孟加拉国民议会选举的日子，离选前当地就已经发生至少十八件放火案件。在野镇压批评总理哈希娜所领导的政党人民力量党，镇压加逮捕抗议的民众。哎，我他妈那咪不听啦！哎，阿妈在不听不里边来，阿里看那别的都来得个，阿妈普通人都不来听来得个，阿咪也少搞点不听。官方表示，这边投票率差不多四成。根据当地票数的统计，人民的民党已经摕到过半席次，哈希娜应该当做下伊第五个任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